看什么呢？你自己看。哎，这边缘有胶，是拼起来的，果然是人为的。 一直在往外不停的滴水。小白，我要做一个实验。我们先想办法把这个魂瓶给拼好。另外，你去帮我找一只大狗来。那你是让我帮你把这个魂瓶拼好，还是让我去找一只狗？找狗。好嘞。 哇，小三爷你也太厉害了吧！哇塞，还原度这么高！开玩笑呢，你以为我是？哎，小白啊，你是不是对大狗有什么误解啊？这是大狗吗？能有就不错了。行吧。哎呀，先把狗放进去。啊？放里面？对。来。听话啊。 这是干嘛？等。不可能，怎么一点作用都没有？ 不可能！你在看什么？有了！哎，我猜对了，来，赶紧先把狗抱住。怎么会滴水了呢？真的是假的？我终于知道这个瓶子为什么会时而滴水，时而不滴水了。因为这个瓶子内部有人动过手脚，再加上这个魂瓶的内部本来温度就很低，当有活物在里面的时候，里面就产生了温差，有温差它就会结出水汽，当水汽变成水珠的时候，它就会沿着瓶子里面的纹路渗出来，就造成瓶子在不断滴水的现象。所以，我现在有理由推断，当这个瓶子在滴水的时候，里面一直有一个人。有人？对，这里面。那就是说，之前我们每一次来观察魂瓶的时候，里面都有人在看着我们。那个人很可能就是凶手。
不对，这瓶子这么小，我都进不去。是啊，我刚才也一直在想这个问题。这个瓶子成年人是肯定带不进去的。我想起来了，之前有一个仓库，里面全部是小孩儿。小孩儿？对，11仓之前有一个仓库叫做子仓，因为子仓的出入口特别小，所以11仓就收养了很多小孩儿。子仓的孩子会定期出来接受培训，教他们成年后的仓管技能。最出色的孩子还有仓管的虚拟荣誉。这不就对了吗？然后呢？孩子们陆续长大以后，不能再继续留在子仓里头，就会再换一批孩子进来。可是后来不知道什么原因，那个子仓就给封了，所以现在11仓里面是没有孩子的。那现在还能找到那些孩子的资料吗？不能，那些孩子成年以后被分到了其他部门，他们之前在子仓的资料都被丁主管给销毁了。丁主管？丁主管，丁主管，马上就好。找我有什么事儿啊？我听到了一些关于子仓的消息，我觉得还挺有意思的，所以想过来跟你打听打听。我听说子仓当年发生了变故，你把跟子仓所有有关的消息，包括每一个仓管的信息，全部都销毁了。我就是想知道，子仓当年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你为什么要把所有的信息都给销毁掉？几年前，资料库发生了大火，很多仓库的资料都被烧毁了，子仓刚好是其中之一。二爷，二爷，你要是不信，可以去资料库查资料，看看我有没有骗你。丁主管跟我说，子仓所有的资料都是在一场意外大火当中被销毁的。我后来去了一趟档案室，确实跟他说的一样。这是6个受害者的资料。子仓里面到底是放什么东西的？在这之前，子仓里面放的都是非常珍贵但邪门的物件，大人不能碰，只有小孩看管才安全，所以才建了子仓。老一辈人迷信说小孩纯洁不怕邪祟的勾引，但现在就没有这个规矩了。子仓里有历史遗存的货物要处理，每隔一段时间从这些小孩里挑出一个进去取货。这个孩子被叫做小仓管，是给他的一种荣誉。子仓几年换一届仓管？4年，因为小孩子长得快，4年之后他们就进不去子仓了。4年，4年。
这几个仓管的年龄差刚好是4岁。你说有没有这样一种可能，这几个仓管都是子仓的仓管？如果我的猜想是正确的话，我们现在就有2个问题。第一个，子仓这些仓管长大之后，为什么都会去接触魂瓶？第二，如果躲在魂瓶里的那个人是个小孩的话，他是不是也是子仓的仓管？可是现在这些都无从考证了，子仓早就关闭了，最后一任仓管也早就长大成人了。现在11仓里1个小孩也没有。有意思。这个事情真是越来越有意思了。我们还有一个突破口。虽然死的人是杜宁夏，但是碰到魂瓶的人是杜宁秋。如果我的推断没有错误的话，真正在子仓工作过的人是杜明秋。你说的什么意思？我不知道。杜明秋，你配合一点。你曾经是不是子仓的仓管之一？我真的不知道你们在说什么。这不是你又来？杜明秋，我跟你说啊，你想好了再说。我今天可没带解药啊！你们不能杀我！我要是死了，就没有人知道子仓的秘密了。真的在子仓工作过？当初11仓肯收养我们，所以我们都心存感激，争先去子仓帮忙。我进入子仓帮忙了4年。小三爷，都被你说的。你告诉我，子仓到底发生什么了？还有，为什么魂瓶事件的死者都是子仓的仓管？那个东西本来就是子仓里面的。谁也没有想到的，为什么会在外面？每一个进入子仓的仓管，一进去就会看到一个神龛，在入口的位置，上一任仓管会提醒你上香祭拜。那个神龛祭拜的就是那个魂瓶。上任仓管告诉我，传说子仓因为阴暗闭塞，在梅雨天的时候会非常潮湿，里面的货物也会因此发霉。后来这个魂瓶存进来之后，它会吸收空气中的水汽，瓶子自己会装满水，非常神奇，也因此使得里面不再潮湿。所以他们才开始祭拜。这个瓶子对于子仓的环境来说非常重要，是不会被拿出来的。所以我在外面发现的时候，非常惊讶。子仓其他的仓管看到以后也是如此，不可避免的会被吸引。你在子仓里面是做什么的？就是进进出出的仓管工作，只是比较辛苦罢了。那你认不认识其他的仓管？我们在子仓当差的人员，只有交接的时候才会见上一面。
和交界的人都不认识。这个背影看着眼熟啊。我不认识，我不认识，我不认识！我跟你说，我不认识，我不认识那人，这不是我杀的，我没有杀人，我没有杀人，我不知道，我不认识他们，我没有杀人，这不是我杀的，我不认识他们。杜明强，可以回去返工了。我没有杀人，人不是我杀的，我不知道。我不认识他们，我不认识他们，我没有杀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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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小三爷，那天袭击我的那个人，根本就不是一个成年人，是一个孩子，一个踩着高跷的孩子。孩子？对，孩子。孩子？难道是子仓的仓管？可我刚说过了，就算是子仓最后一任仓管，现在也已经成年了。十一仓没有孩子了。要是其中有个孩子根本就没有长大呢？我们捋一下啊。你说会不会出于某种原因，最后一任小仓管没从子仓出来？就算到现在看来，也还是个小孩的样子。但他已经成人了，他躲在魂瓶里面，认出了每一个观察魂瓶的子仓仓管，并且把他们都给处理了。在他知道我在查这个案子的时候，就企图来袭击我。可是为什么这个孩子要针对子仓所有的仓管呢？子仓，所有的答案都在子仓里。有没有办法处理它？没有，除非我们俩生。说呀，怎么说一半不说了？除非我们两个什么呀？说呀。除非我们俩去找个孩子。找个孩子？找个孩子？差点说错了。哎，干嘛呢？走啊，睡起来了。哦。哎，小三爷，我问你个问题。如果杜明秋就是不说，你真的会杀了他吗？当然不会了，吓唬他。这个就是子仓的入口。这也太小了吧？对啊，所以你肯定进不去。不试试怎么知道？没用的。我放弃。我必须要看一下里面的情况，你在这儿等着我。
哎，叫什么名字？吓我一跳！快点，你帮我拿着这个。能看到画面吗？能。怎么了？怎么回事啊？里面真的有个孩子。我一定要抓他。从镜子里看，你这脸儿挺小的，尤其是跟我一比。你这衣服挺好看的啊，新买的。老李送的。怎么又是老李啊？这老李怎么来的还挺勤呐？他不是最近升了行长吗？所以染头发的频率也高了。臭屁什么呀？老染头发不怕得癌啊？飘飘，我跟你说，咱们琢磨琢磨啊，我看看给你这儿好好装修装修，别老买衣服，弄个实际的。哎呀，不用了，你就常来光顾就行了。哎，你这儿，哎呦哎呦，没弄着你吧？对不起啊，没事儿，来，你先坐下。怎么受的伤啊？弄头发的时候，不小心烫了一下。飘飘，没人欺负你吧？有人要找你麻烦，你可得跟我说啊。放心吧，真要有人找我麻烦，老李也会去解决的。老李，老几啊？他能办成的事儿，飘飘，我跟你说，胖爷我也能办成；办不成的事儿，我也能办成。你就找我啊。哎，上次你搁这儿的钱啊多了，我给你办了一个卡，还 VIP， 下次来打85折。啊，这就是咱俩的关系了哈，是吧？哎，这怎么是number 2啊？那1是，不会是老李吧？你到底要不要？要啊！你给的我都要啊！哎，家了不起，过吧。今儿都可以，是。嘿，这你敢要吗？啊，了不起，了不起啊！什么破牌啊？哎，破爷，哎，坐，哎，坐。没跟你说，哎，您给谁了？您出，给我，您出。给5。投下。5都不要，6。不要。 8、9勾顺子。不要。 1、3诚心的吧？没要不起。我跟你们说啊，那飘飘发廊那个老板娘身上那伤谁弄的？说。
哎呦，胖爷，这整条街都知道那是您的女人，是哪个瞎了眼跟他扎刺儿？都别给我装孙子啊！我告诉你，从今儿开始，那老板娘再受一点伤，是不是你们干的，都算你们账上。就算我治不了你们，这叶飘飘家里人也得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。人家这身份，可不一般。都别做傻事儿啊！是。记住了啊！从明天开始，你们自个儿啊，再叫上你们的亲戚，幼儿园同学、初中同学、小学同学、高中同学，你们也没上过高中，是。有一个算一个啊，把你们认识人都叫上，上飘飘发廊洗头去，染头、烫头，烫完再染，染完再洗，洗完再烫，反正不能让那儿空着，明白吗？好，胖爷，听好了啊！好的，胖爷。哎，就你这破头发，多烫2回啊！好。哎，胖爷慢走啊，胖爷走好。来，继续。你喜欢。小三爷，你这个陷阱做的，你开震动了吧你？这也太简易了吧？他虽然是个成年人了，但是不管怎么说，他看起来都像是个孩子，所以啊，我做这个陷阱也就是走个过场。给，我不吃，我有毅力。你减肥也没用，我都钻不进去，你还能减得比我瘦小啊？我还有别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那个管道里面全部都是金属材质的，可以试试用液化氮，没准可以让它的管壁收缩，洞口就会暂时的变大。那你把液化氮给我，我去不就行了吗？你就别减肥了。不行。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那里边那个小孩那么厉害，而且子仓现在什么情况都弄不清楚。你进去，我懒得跟你说，反正不行，这我自己的事儿。我不反对你吃啊，但你能不能不要这么大声？
准备进入地下河了。吴贤，把这些东西搬到新秀舱。这直接开车送过去不就可以了吗？不想干是吧？不想干，滚出十一舱！忙跑那儿很快就要下班了，干不完不准收工。干得不错啊，还有2箱货，加油啊！哎，这生意怎么这么好啊？哎呀，胖哥今天也不知道怎么了，人特别多，洗头发、烫头发的。你自己照顾自己啊。没我今天还真是没空。你忙，我排着啊。哎呦，哎，先生，啊，染发膏没了，我去买，能等吗？等得起。那我先去了啊。啊，你先跟着待会儿。行，好，马上啊。唐爷，有事儿啊。哎，学着点啊，别出声啊。好，有点样啊。写作业呢？有不会的问你胖叔啊。别打野了，团了。哎，不是，你看，不是，你看这学的都够难的呀。哎，全是。好。这写作业的没看见吗？看。你妈就那头上的那个，那伤是怎么磕的？是我爸打的。你爸不是离婚了吗？我爸来找我妈要钱，我妈不给，我爸就打他了。你胖叔来了，从现在开始，你和你妈就不会再挨欺负了，你信吗？胖叔，你这么打打杀杀的，解决不了问题的。我们老师说了，只有脱离那个环境，才能改变生活。在环境里，总是有各种各样的突发事件会发生。小梅说的对，那胖叔以后就帮你们多干个活。好。煤气罐，1、2煤气罐，让煤气罐给炸的。写吧。247。小三爷，你每天这么练，不吃东西可不行，身体会吃不消的。我特意给你煮的面，香不香？不吃。
不是，249。那我给你放这儿了啊。哦，对了，液化氮到了。小三爷，小三爷，小三爷。人暂时没有大碍，就是过度劳累，看样子肺不太好，先让他好好休息吧。哎，满仓血碎，蛊惑人心。小子搬运，放手弃心。成人弱弱，鬼魅缠身。喧哗世界的外面，飞扬沙满天。谁在路的终点等我？寻找呼唤的声线，一路上陌生的语言，往事埋下纪念，蓦然出现。牵绊着扶着我，顷刻大雨滂沱。那些曾存在的，藏在深海错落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。是谁说天真有错？夜空里星辰无限，静谧而耀眼。谁在同个地点仰望？惊雷回荡在荒原，重复着昨日的画面。临别一句誓言，变成失恋。回忆起伏荡落，像灿烂的花火。对未解的探索，依然那么炽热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。
界。